大家知道吗？万事达卡推出的新安全措施简直是革命性的，以后再也不用记信用卡号了。万事达卡这次是铁了心要打击网络诈骗，他们将彻底告别信用卡号，拥抱令牌化和生物识别技术。想象一下，未来我们只需要用指纹或脸部扫描就能完成支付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令牌化是什么意思呢？它会用一串随机的毫无意义的数字来代替你敏感的信用卡信息，所以就算黑客拿到这些数字也无法破解你的真实数据，是不是特别安全？万事达卡的首席执行官迈克尔·米巴赫透露，他们现在每周处理的令牌化交易已经超过了10亿笔。要知道，最初的10亿笔交易可是花了整整3年时间才达到的。这些新措施不仅能提高安全性，还能帮助企业遵守 GDPR 和 PCI DSS 等数据保护法规，简直是一举两得。据预测，到2028年，网络支付欺诈金额将超过900亿美元。万事达卡的这一举措可谓恰逢其时，让我们一起迎接更安全、更智能的支付方式吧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如果您觉得这期视频很有帮助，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并点赞。注意网络安全，保护好您的财产。